新北石门地区一直是北海岸一个很美的风景地区，有著18王公庙，超好吃的肉粽，假日更是单车与重机骑士海岸线旅行的必经之地。然而海岸的风吹与海边高盐都的侵蚀一直困扰住客户，传统的烤漆拒马在这种环境下耐用度很差，一下子就生锈了，风大的问题也会一下子将拒马吹倒造成受损。此次客户石门国小看到我们推出的产品，立即与我们LG乐钢联系，制作专属于国小的客制化拒马，整体304不锈钢，高压电弧焊功法，让材质的耐用度大大增强，有效的抵抗环境因素增加了使用寿命。大型抗强风底座设计整体重量高达15公斤，在石门地区风大的问题也能有效的克服，其大型面板设计警示效果也非常明显，能有效的保护孩童的安全。您也有想要制作专属于自己企业公司的客制化拒马，LG乐钢绝对是你的首选，专业的美编团队替您排版规划，我们更是有大量的公版图库，提供你套版选择。